这个等一下玩下去，大家就知道有多惊讶，好不好？算是我个人今天最期待的一个主题啊。好 ，no sir， 我是老师。我们今天要来帮大家介绍一下，对，还是 DK 的。然后呢，我们今天要介绍的卡片，我个人觉得也是属于非常经典的卡片啊。这些卡片，好不好？我要先说个点哦 ，DK 的这一代最神的地方，绝对不是它的变身啊，其实算了，因为毕竟它可以变成全骑士啊。当年看到真的是超震撼，你知道吗？然后呢，还有一大个点就是，虽然这看出来是为了增加它的商业价值，但是呢，我是可以欣然接受，就是它可以利用卡片再去强化它当下变身那个骑士，好不好？如果假设 DK 要使用它的能力，也是必须依靠卡片来进行一个强化，不管是转变形态啊，还是一些技能啊，都要使用到这个东西啊。这个东西绝对是必不可少，非常非常经典的东西，好吗？所以我们今天的话就来帮大家介绍一下，好不好？然后呢，我要先说，里面除了一些正经卡之外呢，当然还包含这种台词卡。这个等一下玩下去，大家就知道有多惊讶，好不好？算是我个人今天最期待的一个主题啊，也算是我个人觉得电王这是官方亲儿子啊，到现在都是啊。我们酷卡的这3张啊，就是我们青龙、Pegasus 跟泰坦啊，他获得酷卡能力之外呢，连他这3个配套都一起获得，好不好？青龙跟泰坦我个人觉得还好，但是 Pegasus 就给予非常非常强大的一些助力啊，因为呢，在面对一些比较高速的点，可能他当下没有或是不想使用 Crow Cup 啊，或是一些那个加速模式啊，他就要使用这张卡片啊。这张卡片算是可以跟加速形态或 Crow Cup 并驾齐驱。这张侧面跟我们讲了一些 Camellia 战力值的一些问题啊。就是要这么短，不要怀疑好吗？这样才是 DK 最经典的音效啊。然后呢，我们的阿 Q 片，我个人觉得最经典应该是这2张卡片啊。这个的话就像是使用我们的烈火军刀嘛，然后这个的话是属于我们的暴风战戟啊，就像算是阿 Q 的非常经典2个武器，而且我们之前有介绍过啊。再加上它巨人也使用过，但是我个人觉得比较没有特别突出点啊，就跟这2张是差不多的概念啊。个人觉得就是没有什么特别的能力啦。六级篇不外乎绝对是这2张卡片啊，一个的话是我们的无双龙啊，这个也是很经典的卡片。再来是我们这个6级的专武啊，这个的话基本上除了在 DK 本片使用到之外呢，甚至到我们的 Neo 篇也是有继续使用一把武器啊。毕竟我们龙骑需要这样才可以发动强力的攻击啊，不然龙骑就跟一般骑士一样啊。跟原作一模一样 ，Stride Battle 直接把它降临下来啊！DK 的超经典2张卡片啊，一张的话是我们的 Autobahn 机动天马啊，算是我小时候的梦幻机体，好不好？但是现在 SH 是爆贵啊，在非常前期时就是有点像是 DK 的试玩片的时候呢，有使用一次给大家看一下。再来就这一张啊，这一张的话基本上就是我们加速形态啊。我要先说，其实我这一集本来是想要介绍这种类型的卡片啊，但是就是因为这一张真的是太经典，好不好 ？Kabuto 这高速的战斗世界啊，它就是使用这一张卡片来进行一个战斗啊，非常非常惊艳，好吗？虽然它有限制秒数，但是也够了啦。这时候可以跟我们 Kabuto 系抗衡啊。Blade 世界基本上是拿到这2张卡片，这2张卡片都是应对它当下牌组里面有的牌而产生出来的卡片啊。一张的话是 Meta 类似那种变硬的一个卡片，这一张卡片就经典，好不好？我们 DK 也使用 Blade 进行一个加速战斗，采用就是这张卡片，因为这张卡片应对就是原本牌组一个猎豹啊。我发现 DK 真的是很喜欢使用那种高速移动战斗啊，他不太喜欢当坦啊，他就是喜欢那种高速然后途径的那种招式啊。然后我们 Hibiki 这篇希望拿到的卡片要这2张啊，一个话是我们的一个鼓棒，鼓棒我觉得这一张比较还好一点啊，但是打鼓那样真的是非常非常之帅就是了，也算是蛮关键的卡片啊。但是我个人印象比较深刻是这张鬼火啊，因为这张鬼火在我们后续的 Neo 版本也是有使用过，好不好？这样是可以让我们的 Hibiki 吐出一个鬼火啊。Hibiki 系的真的听起来都特别有格调。
卡布多卡片就一张啊，这个不用我多说吧。Clock Up 基本上算是卡布多这一代最经典，而且算是现在目前我个人觉得高速战斗下完全没有一部可以超越卡布多这一座的设定啊。他那个加速战斗真的是太帅了，好不好？而且还会给你那种耳鸣声啊，所以让你知道说空气的声音都变得非常细微啊，然后雨滴也会落得非常慢啊。卡梅利亚看下来，没有人可以超过的一部作品啊。这一张绝对是今天的重点中的重点，好吗？前面那些都还好，都是很正经的卡片，但这些完全不正经，完全不知道在干嘛，让我意识到官方到底有多么爱电王了。这个看起来很正常嘛。然后它的卡片名称叫 Ore Sancho， 讲浅一点，它的卡片的能力基本上就是切换形态，你跟它从某个形态切换就要使用这张卡片啊。但是如果要认真讲话，这张卡片他们通常都是在变身成为电王之后再使用这张卡片，然后它的能力就是让主角喊出 Ore Sancho， 就这样。简单讲，它就是直接把一句台词灌上去，然后直接变一张卡片。而且重点是呢，就像我们的龙泰洛斯的台词也收在里面，这一张卡片也收录长到下层，在剧中也有念过一次给你看啊，等一下刷去很惊人。金泰洛斯的这一张当然会收录，好不好？金泰洛斯的待遇也算是非常之好啊，还附给你了2张必杀卡片啊，可以搭配的进行一个使用啊，不错。所以你觉得官方对电王的重视程度真是不同凡响。哦，不错，好赞，跟原作中一样。笑死，这个好赞哦！这个已经远远超乎我想象。我们的阿世也亲口说给我们听啊。这个等一下，当时看到那段我真的直接笑出来，你知道吗？他直接硬是塞在这几秒，就咕噜咕噜哔哔哔，就变成这样子啊。哇，有没有烫这样子啊？最后就是回到我们 Kiba 的一个篇章。Kiba 片的话，基本上它的卡片也是属于切换形态，没有那么的特别啦。老实讲，所以整体而言算是有变身过，而且有印象，但是没那么深，就这样。最后一张烈火大斩刀，好不好？经典度破表卡片啊！在来到真剑者的世界的时候呢，他遇到我们的真剑红嘛，因为我们的真剑红交换武器就是使用这张卡片啊，而且配合的是我们的 Complete Form 的这样子。好，各位，我们这样准备将 DK 的环游世界拿到那些特殊卡片全部介绍完毕啊，基本上都是非常经典的招式，而且甚至在后续的 Neo 版本都是有继续延续使用，好不好？所以未来 Neo 2.0 版本这些卡片一定是会收录的啊。这一张还是让我最惊讶，好不好？我们的普泰洛斯啊，那个长到吓死人，玩起来真是有够酷的，我真的很喜欢。好啦，所以呢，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卡梅莱达 DK 的经典卡片的一个完整开箱。如果喜欢，请帮我在评论区写，拜拜。